春节前夕，在外弘法求学的僧人和少林慈幼院的孩子们陆续回到少林寺。我今年在匈牙利传播少林文化，过年了，我回少林寺过年。走上这条路就回家了嘛，就感觉离家很近，很开心，很激动。每年都在少林寺，每年都在家里面过嘛。我从小在少林慈幼院长大，目前在洛阳读书。对于我们慈幼院的孩子来说，就是不管走多远，少林寺就是我们的家。每年我们都要回家过年。他们回到寺里向大家长永兴方丈报平安是头等大事儿，与常人回家过年见到长辈一样，他们总有说不完的知心话。春节呢是个传统节日，少林寺作为传统寺院、传统宗教，跟传统节日总是融为一体。因为少林寺1500年的历史传承没有间断，每年过年呢，我们有一系列的活动。大部分跟民俗活动都能够结合起来，因为少林寺，你像贴对联，挂灯笼，放鞭炮，我们祭祖，吃岁，就是包饺子、吃饺子，等等吧。与普通家里不同，少林寺殿堂较多，春联内容各有特色，一般会提前一个月向全球征集。贴春联呢，是我们中国有一个年俗，每年都会贴春联，具有1000多年的传统。然后呢，这个我们少林寺的春联呢，是在提前一个月，已经向全国全球范围之内去征集各个殿堂不同的对联。我们把征集过来的这些对联呢，经过筛选审核，我们觉得比较合适的、比较好的挑选出来，由少林寺的法师书写出来。因为我们家这个需要贴对联的地方很多，所以呢，这个我们要持续2天，才能够完全贴完。28贴年画，少林寺武僧则是最佳人选。他们除了武术方面身手了得，贴起春联也不含糊，时而用梯子，时而搭人梯，红底黑字的春联为春节增添了喜庆气氛。僧人过午不食，传统民俗除夕夜的年夜饭在少林寺被提到中午。随着大众饮食潮流变化，僧人这2年也吃上了热腾腾的火锅。下午3时许，永兴方丈携少林寺2叙大众前往祠堂祭祖，而后僧人们依次前往方丈室辞岁，在灵石祈福、撞钟迎新年。春节呢，还有一项重要活动，就是祈祷世界和平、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祈祷人类的幸福安详，60吉祥，法喜充满。在这，我代表少林寺全体僧众，代表少林寺四众弟子，为国家国际永固、国泰民安，为风调雨顺，人们的这个幸福健康，祈祷阿弥陀佛。在少林寺这个春节的活动，的一部分我最喜欢的，就是除夕夜，的撞钟，的活动，因为有很多中国人会来少林寺那一天晚上，迎接中国年。在中国北方过年，大年初一吃饺子是不变的习俗，在少林寺也是如此。在以往过大年期间，少林寺更是热闹非凡，前往千年古刹少林寺祈福纳祥，体会少林文化的信徒民众从世界各地而来，在通往少林寺的路上更是一眼望不到头。今年由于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需要，为避免人员聚集引发交叉感染，保障游客和市民安全，松山风景名胜区管理委员会决定，自2020年1月24日下午17时起，对少林寺、中岳庙、松阳书院等域内所有景点暂停对外开放，恢复开放时间另行公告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